欢迎收看10月22日的《世说新闻》栏目，我是主持人王若然。日前，拜登政府宣布，美国自11月8日起取消对中国在内的33国旅客的航空入境限制。这意味着中国大陆旅客只要提供相关的完整接种疫苗证明和搭机前3天的病毒检测阴性报告即可入境。此前受困于疫情无法入美的大陆人，终于可以相对轻松地入美了。但是有律师分析说，11月放宽入境对于目前滞留大陆的绿卡持有者或许并不是什么好消息。这是为什么呢？今天的世说新闻就与大家一同来探讨。通常情况下来说，绿卡持有人最好一次性离开美国不要超过6个月的时间。但是因为疫情，不少人离开美国已经长达1年甚至2年的时间。即使是这样，因为疫情的特殊关系，绿卡持有人在入境美国时并没有被特别的刁难，疫情成了很好的挡箭牌。但是11月8日以后，美国全面开放，疫情这个挡箭牌的消失之后，离开美国1-2年的绿卡持有人再入境恐怕就没那么合情合理了。我当然建议他们能进来尽快回来，因为你越时间越久，你进关的可能性的困难度就会增加，放弃绿卡的倾向就会越。因为进关的时候，官员他们是100%的由他们来做主的，他们基本上是可以，他们是什么心情就可能决定让你进与不进来。那么你没有正常的手续的话，他就有可能用此理由而不让他进来。许多持有绿卡的华人利用疫情作为合理入关的理由，但是其实 CBP 也就是美国海关早在2020年的11月召开会议时，就表示绿卡居民如果将疫情作为离开时间过长的理由，海关很可能是不会接受的。绿卡居民在无回美证的情况下离境超过1年的入境，可能会被要求第二轮的检查，也就是我们俗称的小黑屋。美国新冠疫情已经持续了近2年的时间，因为机票难买，担忧长途旅行容易染疫，或者是其他个人事务等原因，让许多持有美国绿卡的华人离境超过了180天。这就是说，我们最近有很多的客人，因为很多的客人是11月2019年之后离开美国到中国的，那么到正好到现在呢，基本上快2年没有回来了，很多这样的客人。而且社群媒体上反馈，近期有不少超期离境的华人，虽然能够入境美国，但是通关过程是一波三折，有的被海关长时间问话。我们到目前来说没有一个客人被挡住，当然有问话的，有问20分钟的，所以呢有20多分钟的。有的甚至被请进小黑屋，有进入过小黑屋的华人反馈，小黑屋里面大约有10几号人，连绿卡公民身份的人都有。有的民众被问话时间很长，连续被提问数小时的情况都有。不过也有华人移民律师表示，最近也有不少很容易就通关成功的案例。最近听说，本来我只听到那种什么，他们不是有那种快速通关的护照，好像先登记然后就可以快速通关的那种。本来我之前听到的客人是说他们走快速通关一个问题都没问，后来最近有客人回来，已经出去1年多了，可是呢进来的时候人家一句话也没问。一般如果离境超过，在川普那时候的话，超过2个月以上的话都已经很多说了，可是最近的话呢，离境1年多回来，看起来好像移民官也没有特别找麻烦，感觉上面最近绿卡回来的人都是说好顺了。这个很多人呢，最近由于疫情的原因，虽然有绿卡，但是呢，在国外，在美国境外滞留超过1年以上，是不是可以顺利进关？答案2个字 ，It depends. Depends on what? 几点？那第一点，就是说你呢，这个滞留境外，正常来说啊，根据美国法律，美国移民法，那么呢，如果你超过6个月，你进关的时候会有困难，因为什么？他想，如果你是美国人永久居民，为什么你跟美国这么久？那第二，如果你超过1年，正常情况需要 re-entry permit， 就需要回美证。如果没有回美证，那么呢，这个 rebuttable presumption 什么意思？这个预定预设是你不能进来，因为你已经超过1年了。但是呢，如果你呢的确超过1年，
但是呢也没有回美证，是不是一定能够进来？有几个方面。第一个方面，那么你究竟这离开美国一年是干什么去了？为什么这一年都没有回来？那么当然了，如果你是在新冠疫情期间离开美国，这一年没有回来是情有可原的，是有可以解释的，这是第一个。那第二个呢，就是说你在离开美国这一年期间，那么你是不是跟美国还维持关联，维持联系，并没有完全和美国切断关系？什么意思？比如你在美国有房子，那么呢你有没有交房地产税？那么呢你有，你在美国有生意，那么你是不是继续在国外，然后呢来遥控来经营你的生意然后第三，然后呢比如说你呢在美国还有亲戚，还有呢老婆小孩也在美国，是不是一直保持联络？所以呢这几个方面都可以来看，即使你离开美国超过一年以上，那么呢表示你跟美国还是有关联。换个方式说，你还是可以解释可以回来的。如果实在不让你回来，那么你还是可以，就是实在不让你回来，那么你可以呢再去这个申请，再呢再去解释，所以呢总可能性存在的。最坏的情况呢，如果你在进关的时候绿卡被没收，那么你需要做的就再去申请张绿卡再回到美国。那么对于逾期滞留海外目前出现的通关难度浮动较大的状况，您是怎么看的呢？你有亲朋好友滞留海外超过半年的吗？他们返美后通关情况又是如何呢？欢迎您留言告诉我们。以上就是今天《世说新闻》的全部内容，感谢您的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